这两天这边正修路哩。哎，这是咱的店啊，这今天估计都关完工了，全部铺成柏油路。到时候咱铺完柏油路之后，这边停车啥的各个都方便了。看到咱店里，这时候正忙呢，过来帮忙。上午热干面都吃的干净净的，你看吃完之后这个芝麻酱有多少？这边也是吃的干净的很，说明咱的热干面味还是可以的。看到没有，又是一个光盘行动。基本上吃的热干面基本上都没有啥剩的，不过到最后还剩这么多酱，可见咱家热干面给恁倒多少酱。来，咱的砂锅烩面，来砂锅土豆粉也好了啊。天冷了就是吃砂锅的时候。今天的茶叶蛋用完了，走去隔壁超市去买点鸡蛋去，真方便，隔壁有超市就是方便。现在虽然鸡蛋便宜了，但是呢，咱卖1块钱一个，咱再给恁选最大个的，这鸡蛋个头可以吧？哎。鸡蛋买回来了，先给它用水洗一洗，再给它洗鸡蛋卤。都挑的大个鸡蛋，虽然鸡蛋便宜，但是1块钱真吃的实惠。准备好的香料再倒进来，盐撒里边。盖上锅盖。你看看这一下午的时间，路可铺好了，到时候大家过来吃饭都方便了。记住这个门头啊，古早热干面、小馋毛、烤肉拌饭，喜欢吃的家人们，咱们请来了。天一现代城北门啊，然后正东1分离超市旁，咱的热干面店随时欢迎你们。